温病调变的银翘马勃散，这主攻泻火，这主攻解毒。牛蒡子、马勃、射干都是治疗咽喉部位疾病的药。在生活当中啊，说这嗓子疼、嗓子肿，通常跟感冒发烧能扯上关系。但是如果真是要肿成这样，嗓子要肿成快封喉的这种表现的时候，都憋气，这个时候你就要当心了。因为呀，我们说嗓子那可叫什么呀？药道啊，成语有言，咽喉药道嘛。中医里边非常讲究经脉，你看那12条大经络啊，都必须过嗓子。所以说这嗓子要被堵上了，那真容易要命，不可大意。你看这个人反复的扁桃体炎发作，这回呢正是急性期，有点低烧，嗓子最主要就是红肿疼痛，自己呀习以为常了，肿犯病啊。然后呢，那种干燥的状态，自己形容那就是我们流感的时候那种刀片嗓，有的时候咳嗽憋气的症状很明显，气儿不通，大便呢略有点干，舌胖红，尖儿呢红的厉害，苔微黄，脉弦略硕。咱们得聊一聊这舌头胖红，有些人一看到这舌体胖大呀，总以为那不老湿气重吗？水分给泡发了。你得看看它是啥色儿的，如果是淡胖的，那是有湿气；如果是这种大红胖子的话，那很明显那是被火呀给烧胖的，跟着嗓子扁桃体红肿是一个概念，这是有热盛的表现，有热毒的表现。再来看看这舌尖儿前半部分红的厉害，说明啥呀？这火在人体的上焦，在人体的心肺，在人体的咽喉，咱们得通过舌诊详细的了解患者的病情。苔黄脉硕不用说了，肯定是火。所以说大家一瞅这个都知道要去泻火解毒，那么我们重点清的是哪的火呀？就是上焦的火。但是关清火不行，肿起来了必须配上解毒。那么怎么去用呢？告诉大家，大剂量的金银花，量小了不行，你想让它去解毒，量必须给我大。然后呢，配上连翘。大家看这手方是温病调变的银翘马勃散，这主攻泻火，这主攻解毒。尤其这手方子的关键要点就针对这嗓子去了。牛蒡子、马勃、射干，这都是治疗咽喉部位疾病的药还不够，加桔梗、甘草、玄参、大贝。这桔梗甘草汤是我们医生张仲景推荐的治咽喉疾病的药方，所以说把它再拿过来。玄参、大贝散结的、消肿的，你不是快封喉了吗？我们就解决这种燃眉之急。所以说中医治病重点的要精专利红，势大力沉，这样才能治疗这种急性的问题。今天呢，把这种嗓子肿成快要封喉的状态的一种治疗方法教给大家。今天的视频就到这儿，谢谢大家。